车都开了半个小时了，你一句话都没有说。啊，抱歉啊。 <noise> 你们家订婚，需不是需要一些特定的环节？不需要，能省略的我让他们全都省略了。嗯，需要戴戒指吗？当然需要了。 戴完戒指，需不需要吻未婚妻啊？这个问题，从来都没有想过。你离我近一点。 如果我问这么仔细，会不会尴尬？应该会吧。你把眼睛闭上。闭上眼睛。嗯。快闭上。 再次盛开了，宛如灵魂的花朵，陪着我穿过光年的梦。我明白，只一眼就能确定那是终点，怕什么沦陷？奔向有你的世界。 余生许下的诗，每一笔都是你的名字。再重来一次，也会记得爱你这件事。如果说几百个世纪书写了我们的开始，不好意思啊，按错了。 嗯嗯，开大了。哎。那个是个男孩吗？

再深一点，为前世别吻过漫长岁月，将爱缠绕指尖，默默许。下。